风萧萧兮易水寒，壮士一去兮不复还。好事好事。师傅好好说话。完犊子了，咱俩没得枪啊。前边这俩黑卤蛋一看就很凶残，装备这么废，这可咋整啊？难道为师今天要命尽于此吗？师傅师傅你不要慌，看我略施小计，看好了哈。小哥哥小哥哥别杀我，我们没有枪，我们一起组队好不好？哦，小姐姐啊，来来来，组队组队，给你把枪。谢谢小哥哥，你们真是太好了。哎呀，小姐姐 你这声音挺甜哈。还是第一次有人这么夸我呢，谢谢你小哥哥。啊，小哥哥你有女朋友吗？你有女朋友吗？没有啊。哦，小哥哥，你看看人家行吗？K.O. 你别笑。我操，你俩干啥呀？铁汁儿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我操，男的呀，男的呀。欢乐吃鸡，欢乐有你。告诉你个小秘密，关注我的小伙伴都上战神了。